加宽尺寸，机宽60，刀宽50，搭载178柴油发动机，转速更高，动力更强。4驱的机器，后轮是带有动力的带高低速档位，前后2个变速箱分开运作的，适合山坡、丘陵、果园、大棚、玉米种沟、旋耕、除草、开沟、打茬子，一机多用的机器。今天咱们加装的旋耕刀，咱们硬地旋耕一下看效果啊！一遍过去，旋耕深度20公分左右，机器转